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于谦。这几天呢北京降温啊，我觉得一下这温度降的这个落差还挺大。早晨出门反正我呀短 T 是穿不住了，大早上起来的还是有点凉啊，得穿个长袖了。入秋了嘛，这一入秋呢这秋风就起来了。老话说呀叫做秋风起蟹脚痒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这秋风一起啊，螃蟹就该上市了。尤其是到了中秋节前后，不管是家里自个儿吃饭呢，还是走亲访友啊送个礼啊什么的，哎，总能见到螃蟹的身影。咱们呢今天这期话题咱们就聊聊这螃蟹啊。那位说还是吃，我听过一相声啊，里边就讲到吃螃蟹，说是小时候家里啊穷啊，根本就没见过螃蟹这东西，后来别人请客第一次吃到这螃蟹，反正螃蟹知道能吃啊，但是也不知道怎么吃，就连肉带壳全都搁在嘴里嚼，嚼完了就吃进肚子里去了。结果呢把牙吃了个豁口，那螃蟹壳硬啊，你说这人也挺逗啊，为了吃连牙都不要了。不过说起这螃蟹这事儿啊，吃螃蟹还真是门技术活。因为螃蟹这东西跟别的动物它不一样，它不像鸡呀、鸭子呀，是吧，这做熟了你拿过来就能吃，顶大了吐吐骨头。你要是不知道怎么吃吧，这螃蟹蒸熟了在你面前，你还真是无从下手。按理说这螃蟹你说长着俩大钳子是吧，看起来张牙舞爪的哈，这壳也那么硬啊，说实话你这包出来肉也不算多啊。想当初鲁迅先生不还说呢吗，第一个吃螃蟹的人是很令人佩服的啊，不是勇士谁敢去吃它呢，是吧。所以螃蟹怎么就被发现成为一个美食搬上餐桌了呢？这事儿咱还真得研究研究。第一次吃螃蟹这事儿啊，大概可以追溯到大禹治水那个年代，或这可早了，也就是说夏朝之前啊，大禹带着手下在各个地方视察，视察什么呢？看看这个怎么疏通水流啊，大禹治水吗？结果就发现这水里啊有一种大的甲壳虫，说是甲壳虫，实际上也就是咱们现在说的螃蟹。那个时候还没有螃蟹这个名呢啊，甲壳虫。说这种虫子长着俩大钳子啊，这人下去疏通水渠的时候呢，夹人手啊，容易把人给夹伤了。所以当时呢人们管这种甲壳虫啊叫做夹人虫啊。你要想疏通水流得先把这东西清走或处理掉。这怎么处理呢？大禹啊手底下有一个叫八解的人啊，解放的解叫八解。这人挺聪明，就给大禹出了个主意。他说这夹人虫啊我这观察了啊，他都是横着爬，他咱们根据他的爬行路线在他前面挖一条沟啊，然后在这沟里边咱们倒上开水，这虫子一到这儿呢就掉沟里了，一进沟里呢这开水就把它烫熟了，就把咱们这个问题给解决了，是吧。可是这八姐发现啊，这开水把这夹人虫烫死以后啊，这夹人虫这壳原来是青的，被这开水一烫啊都烫成红的了，不单烫成红的，一闻呢还有股子香味儿，还不是一般香，特别的香啊。闻着闻着这八姐呢好像也馋了啊，经不住这香味的诱惑，就把其中这一个所谓的夹人虫啊这拿出来剥开了，打开盖一看，那个蟹黄啊什么这些东西，哎呦食欲大振啊。也当然这人胆子大，觉得这东西闻起来那么香，这吃起来肯定也错不了啊，我就不行我就试试看看它能吃不能吃，好吃不好吃我尝一口。好，这么一尝，尝出来，哎呀，这天底下最好吃的东西。他就告诉他们这同伙啊，就说这东西没毒啊，还真能吃，不单能吃还真好吃。哎，所以以后就他们这人就都开始跟着他一块开始吃。所以说八姐是第一个吃螃蟹的人，所以呢就把这个八姐的那个姐字下边加了一个虫字底啊，念蟹，螃蟹螃蟹，这蟹字就是这么来的。八姐吃螃蟹，但是八姐吃螃蟹咱们现在分析吃的可是河蟹。咱去市场上买螃蟹，其实大多数买的
也是河蟹或者是湖蟹，这些都属于淡水蟹。淡水蟹咱们知道啊，个都不大，除了不能吃的硬壳，那肉也不多。所以咱们中国人吃螃蟹呢，除了蟹肉，这个蟹黄蟹膏这是最主要的，更是美味的啊。所以吃了这么多年螃蟹，不知道大伙知道不知道啊，蟹黄到底是什么。哎，我今天跟您说啊，不知道的朋友咱们可以听听，这蟹黄啊其实就是母螃蟹的卵巢和消化腺啊。这蟹膏什么呢？蟹膏就是公螃蟹的性腺，也就是公螃蟹的生殖器官。说白了吧，就跟咱们平时吃的牛鞭羊鞭差不多。可是要说这外国人啊，吃东西不是吃的那么细致，不是什么都吃，外国人连猪下水都不吃，螃蟹肚子里这些乱七八糟的，在他们眼里那就是实打实的垃圾。吃螃蟹的时候人家直接就扔垃圾桶了。外国人吃螃蟹只吃蟹肉啊，而且大多他们不吃河蟹，吃海蟹啊，因为海蟹个头大呀，肉也多，他盯吃，所以外国人很少吃咱们这个淡水蟹河蟹。外国人不爱吃咱的螃蟹，可是偏偏咱们这个螃蟹还往他们那儿跑啊。有名的大闸蟹大家都知道吧，就在美国居然就成了美国的通缉犯。哎，这不是瞎说，纽约的环境保护厅人就发布了这么一条叫大闸蟹缉捕令，呼吁当地的居民一起抓螃蟹啊。有的网友就在这新闻下边留言，就调侃啊，说你们抓吧，我这葱姜蒜已经备齐了，调侃嘛。其实我觉得吧，现在大闸蟹卖的这么贵啊，大家可以要过过瘾，咱们组团打包上美国打包螃蟹去，是吧，又替当地解决困难，咱们又过了嘴瘾了，这多好啊。这话说回来啊，这螃蟹在中国长得好好的，怎么跑到别人的地盘上搞起这叫物种入侵来了呢？哎，这咱们解释解释。其实100多年以前呢，这大闸蟹已经就在欧洲泛滥了。啊，当时中国和欧洲进行这个贸易往来啊，这贸易往来的货物都是用那种远洋货轮运送的。大闸蟹呢，就是跟着这远洋货轮飘到那边去的。怎么带过去的呢？哎，咱前面不说了吗，外国人不爱吃螃蟹，所以这螃蟹它肯定不是正大光明的跟着这个贸易那么过去的。那说它是跟着这货轮过去的，这货轮大呀，吨位越重的货轮，它那个压舱水啊就带的越多。那么这水哪来呢？这个水就是从咱们这儿的江河湖泊里边抽取的水，一直带到欧洲。但是这水里边就有咱大闸蟹，那欧洲的淡水啊、河蟹啊，没有这种大闸蟹的天敌。咱这大闸蟹到了他们那环境里边非常适合生长，再加上壳也硬，钳子也好使，就跟当地的物种打架呀，把当地的物种打的那个落荒而逃，没有跟他竞争的，自己发展起来了。最后英国、德国这些淡水河流被大闸蟹整个霸占了，数量剧增，没法控制了。到什么地步呢？您比方吧，这德国人拿网准备下去捞鳗鱼去，这一网下去一条鳗鱼没有，捞上来的就全是大闸蟹。哎呀，就说吧，这大闸蟹严重影响了当地的生态系统。那怎么办呢？刚开始啊，就是想大量的把这大闸蟹都杀死啊，或者就捞上来剁碎了碾碎了当这个动物饲料用。后来德国人一看，他们发现这中国人啊挺爱吃这东西啊，不如咱们捞上来就卖给当地的中国人吧，啊，搁在华人超市华人餐馆里头给中国人吃，这不也是处理掉了还能卖钱，这多好啊。他们就这么做。这螃蟹在大洋那边这一泛滥成灾啊，他们那是泛滥成灾了，在咱中国呢那是供不应求啊。螃蟹这东西食用季节性还很强，可不是什么时候想买您就能买得着。一般来说4月到10月这是螃蟹的生长期，一过了十月，就说一入冬天冷了，螃蟹呢就在河底下的泥洞子里啊就避宿了啊。这避宿这个词呢是一句老北京土话，形容的就是说这个动物啊
到冬天不吃不喝了，在地底下冬眠了。你像什么青蛙呀、蛇呀、狗熊啊，这种冬眠的动物，老北京土话都得管这种动物这段时间就叫避宿了。那么您要想吃到这个高满脂肥的好螃蟹，那您就得抓紧时间，赶在这个螃蟹冬眠之前就抓住它，不然呢，您就得再等上一年，您这肚子里的馋虫才能得到满足。老北京人吃螃蟹有讲究啊，讲究什么呢？简单说，讲究七尖八团啊。这叫怎么个说法？这个尖和团指的是螃蟹的雄和雌啊，肚子上尖鳍的那就是雄蟹，圆鳍的就是雌蟹。农历的七月份啊，公蟹的那个蟹膏丰满，蟹肉紧实啊，这个是食用公蟹的最好时节。您要想吃母蟹，您就得再等上一段时间，等到了八月啊，我说的农历啊，等到八月蟹黄才能完全长满，适合食用了。一般来说，北方的螃蟹上市要早于南方，所以南方吃蟹呢，也有叫九雄十雌的这么个说法，其实大概跟这个七尖八团啊意思是一样。那么这吃蟹的时节一到，卖螃蟹的商家可就开始打广告了。大闸蟹就是现在市面上最大的热门，尤其是阳澄湖出产的大闸蟹，那就更显珍贵了。那就说阳澄湖是哪儿？阳澄湖就是在江苏苏州。老一辈的人对阳澄湖这个地方应该一点都不陌生啊，因为咱们从那个年代过来，听过八大样板戏啊，其中的那个沙家浜里头就有这么一段有名的唱啊，就唱的就是那儿。阳澄湖的螃蟹也是从沙家浜开始才广为人知。其实早先北京人吃螃蟹啊，大多都是从天津或者河北那边运送来的，其中最有名的呢，就应该说是盛丰的大蟹啊。以前天津近郊什么军粮城啊、芦台啊、咸水沽啊，还有河北盛丰那一带稻田里边就盛产河蟹，到了中秋各个产区用蒲包啊装着，就把这螃蟹运往北京。这每一包大概七八十斤重啊，一直持续到重阳节都能有螃蟹进京。当时北京有一个著名的螃蟹批发站，就在前门外西河宴的菜市场里。那个站呀，不仅螃蟹吞吐量大，而且北京的大饭庄子各个菜馆采买的螃蟹都是上那儿，那是首选。饭庄里买螃蟹以盛丰的大蟹为主，盛丰的蟹呀叫壳青腹白，大个儿而且肥，不论是清蒸整蟹还是把那个蟹粉剥下来做菜都是最划算。所以买回去的螃蟹要用这个高粱那个养在大水缸里边，这样呢据说是不会那个落肥掉膘。现在大闸蟹是出名的，在饭馆里吃螃蟹，你甭管到底是什么品种的蟹吧，总是标榜自己卖的是正宗大闸蟹啊，好像别的螃蟹就低蟹一等，哈哈啊，不是低人一等，这低蟹一等了。大闸蟹老说这闸蟹闸蟹，螃蟹就螃蟹吧，跟闸扯到一块干嘛？这闸是怎么来的呢？其实这闸呀，跟当地捕捉螃蟹的一种方法有关系啊。螃蟹这没成熟的时候都在湖底下沉着，它们不往上爬啊，一旦到了快长成的时候，这螃蟹就该往上爬了。这就是咱们说的秋风起蟹脚痒啊，到这时候成熟了它往上爬啊。这时候它怎么抓螃蟹呢？当地人就在这个港湾里头啊设一道竹闸啊，就竹子片做成的这么一道闸啊，然后晚上呢在上面点上几盏灯。这螃蟹啊有个习惯，这跟蛾子一样，它爱追光追亮啊，所以他就会爬到这竹闸子上面。到了凌晨，收螃蟹的人一来，从水里把这闸一提起来，里边就上面都是螃蟹啊，这就是闸这么一由来。南方捕蟹现在大多还是用这种竹闸啊，这竹片子又有弹性，插在水里边高点低点的也都不影响行船。北方的螃蟹呢大多都是长在河里边或者稻田啊，等河边高粱快打籽儿的时候，
河里的螃蟹呢就会成群的去地里边吃高粱。咱都知道大雁有头雁啊，哎，这螃蟹也有头蟹，一到晚上这头蟹呀、啊、就带着这后边的螃蟹就往高粱地里爬，到了地里头这大钳子这么一夹呀，把那高粱杆就夹折了啊，这高粱杆一折，高粱一倒，高粱穗就趴在地下，大伙儿吃饱了喝足了啊，下半夜的时候吃饱喝足以后，头蟹带着他们打道回府，再回到河里去。那么种地的庄稼人呢，等螃蟹回去到了河沿，河沿上插上那个竹皮编成的帘子，这帘子上弄一个横挡，这个横挡前头插上一盏马灯，这马灯里边有那个煤油鸟啊，外头又有玻璃罩子罩着，它防风啊，多大风也吹不灭。这庄稼人就蹲在帘子那一边等着啊，等这个等什么呢，等这头蟹翻过这横挡，他过去这庄稼人从第二只开始逮啊，把螃蟹一只一只抓进蒲包里头就逮住了。那位说为什么不抓头蟹呢，人家有个说法，这要是把头蟹抓了啊，以后没有带路的了，往后您就再也抓不着螃蟹了。